自从 C 罗离队之后，很多人都觉得皇马会在边线的进攻能力方面大打折扣，但是让所有人出乎意料的是，在西甲联赛的前三轮比赛中，皇马一路过关斩将，共踢进10球。在皇马所有人的进球数据中，排名第一的是本泽马4球，与梅西平起平坐，位列榜首。正是因为本泽马的崛起，让许多西班牙媒体开始把 C 罗离去的怒火都发泄了出来。近日，在西班牙最大的足球媒体《马卡报》开启了对 C 罗的疯狂嘲讽模式。《马卡报》表示，在本赛季中，皇马终于又一次踢出了团队足球。要知道，皇马上一次踢出团队足球还是在9年以前。了解 C 罗的球迷应该知道，C 罗就是在9年前来的皇马。马卡报还说道，时隔9年，皇马的球员终于可以带着笑容踢球，这才是一支像样的球队。主帅洛佩特吉认为，每一名球员都很重要，每一场比赛的胜利都是全队所有人努力的结果。在以后的日子中，皇马再也不会出现10+1的情况了。确实，在前三场比赛中，皇马踢得非常有团队性，克罗斯和卡塞米罗将整个球队的节奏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而在边线上贝尔的压制力依旧恐怖。在进攻方面，主帅洛佩特吉也认为，在本赛季本泽马至少可以取得40枚进球，完全可以顶替 C 罗出走的位置。报道还指出，如今的皇马，如果一名球员犯错，大家都会在背后支持他，这是 C 罗还在的时候完全不可能存在的。早在上个月，巴萨的后卫皮克就说过，没有了 C 罗的皇马才更像是一个团队。而现在马卡报的报道内容与皮克所说的不谋而合，球队出了成绩自然是好事，而本泽马也不用再背锅。 C 罗在隔壁已经是三场比赛的进球荒了，不论如何还是希望双方和平分手，不要再在媒体上嘲讽来嘲讽去，认真比赛才是硬道理。